人类幼崽意外与家人走散，误打误撞闯入了狼山，一群野狼正虎视眈眈盯着他。好在小男孩在途中救下了一只母狼，狼群这才没对他发起攻击。到了晚上，小泽明无助地走在大雪中，因为一天没有吃东西，很快就晕倒在了地上。刚好这一幕被白天的狼王发现，他来到泽明身边，让他骑在自己的背上，然后把他带到了自己的狼窝。而洞中母狼正是泽明白天救下的。此时的泽明非常想念妈妈，嚎啕大哭了起来。狼王以为他是饿了，赶紧跑出去帮泽明找来了一条鱼。我不喜欢吃生的。狼王似乎听懂了他的话，于是再次跑出去，随后叼来了一个野果放在他面前，但这根本吃不饱。饥饿的泽明再次躺下嚎啕大哭，哭着哭着就睡着了。而狼王却一夜没睡觉，坐在男孩与母狼身边守了一夜。因为男孩救了他的爱妻，狼王想以这种方式来报答泽明。有句话不是这样说的吗？狼若回头，不是报恩就是寻仇。很明显，狼王已经把泽明当成了恩人。第二天一早，狼王就带泽明来到他们露营的地方，但还是没有发现妈妈和爷爷。看着其他孩子都有妈妈抱，泽明此时非常的失落。狼爸，我想跟妈咪，妈咪是不是不要我了？狼王看着可怜的孩子，也只能让他趴在自己的身上，似乎在告诉泽明，别怕，以后由狼爸来养你。与此同时，妈妈与爷爷正焦急地在家中等待消息，可等来的只是一块手帕。这块手帕正是给母狼包扎伤口的那块。看着上面的血迹，妈妈以为儿子已经发生了意外。时间一晃过去了很多年，而曾经的小泽明已经被狼爸狼妈养大成人。他们奔跑在草坪上，一起找野果吃，一起在河里游泳。这天，泽明躺在树上休息时，小时候走失的那段记忆一直出现在梦中。在梦中，泽明终于看到了真相，原来不是自己走失的，而是自己的二叔故意弄丢的。二叔，